Okay. Ready?女士们、先生们，早上好。这个最近北韩有许多各种各样的新闻和消息充斥在我们的视野里面，因此今天的演讲想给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目前北韩的现况。目前北韩在新闻中出现了许多了关于导弹测试，尤其是在国际政治的敏感时期做出的这些举动。我想借此机会以从历史出发的一个观点来帮助大家介绍一下其背后的种种原因，以及北韩是如何变成现在这样一个在国际上被视为一个麻烦的国家。那么首先我们谈及地缘政治的时候，我们就要提及北韩的地理位置。北韩位于东亚的中心，在中国、俄罗斯、南韩和日本之间，而中日南韩这三个国家无论在人口和经济规模上都在国际上有一定的影响力，同时他们在各经济以及人口指标上都远远超过了北韩。北韩的历史上有许多战乱与冲突，在它长久的历史里，它曾经被中国、日本等各朝代以及军阀割据控制，或者成为了这些国家的藩属国等。就近代而言，北韩的形成有许多解释，但是我最近读到了一个从世界经济论坛，也就是 WEF 的文章中，它比较简单的讲解了北韩的近期形成北韩现况的几个关键时期。那么文章提到第一个时期则是冷战。在二战之后，北韩并没有像德国那样东德西德变成了一个以相对和平的方式发展。而北韩在二战之后它被分成了南韩北韩，在短短的几年之间就爆发了朝鲜战争。当时的双方主要是由共产主义国家以及美国所领导的联合国军队作战。在战争之后，双方并没有签订和平协议，也就是说南韩与北韩之间并没有达成和平共解，而只是简单的签署了停火协议。因此从技术上来说，目前两个国家仍然是处于战争状态。那么北韩现况的第二个关键点则是冷战的结束，这是在1990年代初期，当时苏联倒台，而中国与南韩则在1992年正式的建立了外交关系。同时90年代初的海湾战争也让北韩的政权意识到了当代战争所能带来的威力和破坏性。那么许多分析员指出，那就是在那个时期，北韩的政权决定了自己开发核武计划。当然，北韩在一个全世界对核武器不欢迎的情况下开发这项技术，受到了很大的阻力。而北韩的开发核武器的路程，更多的是一个在权衡联合国制裁所带来的危害，以及核武器以及开发核技术所带来的益处之间的一个权衡的过程。因此，北韩开发核武器并不是一帆风顺。那么，接下来则是导致北韩现状的第三个关键点。第三个关键点就是中国在2000年之后的经济崛起以及其所相应扮演的角色。
中国与北韩的贸易额自2000年之后不断的上升，而北韩的核发展项目在1992年开始之后也是从未停止过。那么北韩在2006年开始了第一次核试验，并上一次核试验则是在2016年。每一次核试验都导致了联合国实施了制裁的决议，但是当时似乎国际社会对北韩的重视并没有像中东那么关注。但是随着中东的阿富汗战争和伊拉克战争的收尾，奥巴马在其第二任执政时期将美国的外交资源重新的倾向亚洲，而北韩也是在这个时候再次成为了国际地缘政治的焦点。周边国家例如日本则用北韩的威胁作为一个很好的理由发展自己的军队，并且实施了一系列的政治举措，突破其在二战之后所受到的军事方面的限制。而南韩在南北韩战争结束之后一直处于一个比较微妙的地位。南韩目前的南韩政权发现美国并不是一个所什么任何时候都可以依赖的伙伴，他与日本的历史问题以及对中国的经济依赖等使其在北韩问题上不得不不停的让步。而这一事件这一个现况就直接导致了美国采用萨德系统作为一个工具在南韩部署，用其来巩固美国与日本和美国与南韩的地位，进一步的威胁了北韩。从2000年初到2014年，如果没记错的话，中国与美国等国家一直在开展对话，而对话却因上述各种原因无疾而终。我们在西方媒体上许多提到中国在北韩问题中所扮演的角色，认为许多西方媒体提到的是中国在北韩问题上所扮演的是一个类似于帮凶的一个角色，包括在联合国禁运的情况下向北韩提供资源，甚至认为中国是帮助北韩的独裁政权实施一系列的暴行。实际上许多分析员指出，这媒体的普通的描述与现实并不是完全一致的。实际上中国在北韩问题上也是处于一个进退两难的境地。首先，中国意识到北韩是目前地区稳定的一个问题，但是北韩历史上却又是在冷战时期中国与西方的一个缓冲区，而北韩目前它作为缓冲区的价值已经越来越低，而它更多的是造成了中国与南韩和日本政府方面的问题。因此上述就是在特朗普上任之前的一个简单的总结。那么现在特朗普上任了，事情就变得更加难以预测了。首先，特朗普上台之后首先废除了奥巴马总统当时的战略性耐心这一个政策，或者 strategic patience 这一策略。其中就在几天前，当美国的国防部长
接受访问的时候问到美国是否会对北韩采取军事行动，而美国的国防部长却回答是，如果美国对北韩现状采取军事行动的话，美国会赢得战争，但是代价将会相当的巨大，其战争所能带来的后果可能是以及所产生的危机可能超过了自二战以来的任何一场事件。那么最近北韩在不断的挑战着周边各个国家以及世界的各国政府的底线，最近北韩实施越来越频繁的导弹试射。据数据统计，在1994年和2011年期间，也就是现任北韩总统金正恩的父亲金正日的期间，北韩一共只进行了15次的导弹试射，而金正恩执政期间，仅仅在今年就进行了16次导弹试射，超过了他父亲在位约17年的导弹试射数量的总和。而这一些导弹试射通常发生在一些外交关键时刻，例如在南韩部署萨德导弹系统，在日本总理安倍晋三访问特朗普，以及在韩国总统文在寅就职等期间进行。北韩的导弹试射在许多的政府以及外交官分析员的眼中看为是一种展示力量的手段。目前北韩也声称它的导弹可以抵达美国境内，但是目前大部分的试射仅仅是限制在北韩的东海，也就是我们所谓的日本海的范围之内。许多分析员都不停地来分析北韩的导弹是否有能力达到北韩政府自声称的效果，但是这一切都是不明确的，因为北韩在此方面的信息封锁非常的成功，而国际社会对这些导弹以及核弹试射核弹测试也仅仅是只能采取一个制裁的做法。目前北韩总统的看似冲动的表现，以及美国总统特朗普看似不可预测的表现，为现今的局面增加了许多不可预测性。分析员指出，尽管北韩危机一直以来都是一个让所有人认为随时可能爆发的情况，现在可能是一个真正危机的时刻，因为所有引发危机的因素似乎都聚集在了一起，比以往更甚。这其中就包括北韩与美国欠缺正常的沟通渠道，双方已经有并且有以后有极大的可能不停地误解对方的意图，双方在军事上的相互威胁等。分析员指出，尽管北韩现在的导弹技术在某些国家眼里看似可笑或者不实用，但是北韩政府是清晰知道这一点的，而当他们在误解了外界的意图的时候，可能会在自认为无其他选择的情况下进行一些对自己以及对周边国家毁灭性的举动。谢谢大家。